안녕하세요 여러분, 정혜정입니다。最近呢，我又出去玩了。在济州岛的时候呢，受到2个网友的举报，老公在北京的情况。这哪个网友看视频还挑拨我们本就不太和睦的家庭关系？说什么了？先看看我在济州岛的视频吧。这我还有什么心情看视频啊？他说我什么了？多么严重？你能解释清楚的话，没啥事儿。那解释不清楚呢？感情可能会有裂痕。那倒也还行，本身这个裂痕也不少了，也不差这么1、2道。怎么说话的？2个举报，一个网友说呢，你太夸张了，北京人想去哪儿都能去哪儿，甚至可以外地旅游呢。所以又不敢出门了，这就是我的人生。睡觉去，梦里什么都有。你是不是太装可怜呢？每天出去玩也不告诉我。对于能够去外地旅游的朋友，我只能说非常羡慕他。北京现在这个情况啊，你去外地旅游不是不接待，是不一定都接待，会比较麻烦。特别是对于我们这种还要上班的普通的打工人，现在北京很多企事业单位是提倡大家非必要不离京，呼吁建议不要去那些人多密集的场所。这什么意思？不明白吗？装什么外宾呢？啊，对，你就是外宾。所以我得告诉你，这个中文的内涵，提倡、呼吁、建议，那作为咱们这种不愿意添麻烦的普通人，那肯定得自觉自愿，是不是？话里边的意思你得明白。网友们说是不是？这个理由合理吗？在北京的上班的网友们，在评论区帮我解释一下。哎，不是还有一个举报呢吗？先看视频吧，再说。哎，这个心里边有个事儿不踏实。看完视频再说啊。在北京见。도착。好久没有来济州岛，疫情爆发之前要去济州岛还不如去国外呢。济州岛吃饭的呀、住宿的费用还是挺贵的，还不如去什么东南亚国家呀。这种想法。当然，这是我们要住的酒店，特别大的。계단 올라가면 우와 대박. 아 맥주 먹기 딱 좋아. 와 엄마 수평선 딴따단딴 두둥. 이렇게 차 엄마 진짜 최고다. 갬상 숙소. 저거空间太好了。现在去吃饭。 또 평화로운 제주. 어디? 내 것도 먹어볼까? 이거 술 괜찮 먹고 아침 알겠네. 엄마 이거 먹어봐. 아 이거 진짜 찐이야. 엄청 시원해. 시원하지? 이건 진짜 완전 술 먹고 해장하러 가야 돼. 줄 안 줘도 된다는 게 너무 신나. 晚上风景。宿舍提供的饭，花饭，茶，红茶。今天小灯的 look， 출발。去有一个森林单散步。新鲜的空气，我的肺洗干净的，鸟的声音，风的声音，叶子的声音。 这棵树是1117年了。열리목. 이제 밥 먹으러 갈 거죠. 어떠셨어요? 너무너무 좋았어요, 비자님. 비자림 추천합니다.
这里是济州岛以前的住宿的地方。这是个啥？济州岛的吉祥物的概念，胡哈尔邦。摸他的鼻子会生儿子，有这种说法。那边有一个高中生不小心摸了鼻子，然后说你完蛋了，你以后会生儿子，会受苦呢。生儿子为什么受苦啊？现在大家都愿意生女孩子，更能照顾父母的感觉。儿子吧，有媳妇儿。现在来咖啡厅，中午饭的那个店人太多了，不太喜欢人太多的地方。现在这咖啡厅呢就没有人。很多网友说，你看我吃喝完了会不会生气？我也很好奇。这个问题我是这么考虑的，咱们是一个整体，起码有50%在外边玩，这就不亏。你得这么想，这心情就好很多了。我这人没什么别的地方好，就是心态好。人家한번 섞어주세요. 쉐키 쉐키. 하하하. 내 차. My car. 你弄了个老年代步车呀？有这种生意，没看一下是不是中国产的呀？是中国产的。我看着就眼熟。对，真的很好用，4-5个小时吧，4万韩币。这个车不用上保险，不用上牌，不需要驾照，随便停哪儿，不需要收费，随便走哪儿，不需要交规。这车真是梦幻的存在。济州岛里边是没有，就这个乌豆牛岛，就这里边运营的一个小的内部道路，不能上公共交通。对。这边花生比较有名，花生冰淇淋。第二家，这是第2个宿舍，这里有一个这么好看的，是뭐예요？ 슈야, 이모한테 방을 소개해 주세요. 여기는 이모방. 슈도 거기 누울 거야? 그래, 알았어. 여기는 할머니 방. 여기는 큰 방.有孩子的旅游风格就是得去主题公园，跟父母一起去的，你得看多多的花儿，一直给他们拍照片，不一样的风格。아 이뻐, 너 진짜 통통하구나. 아이고 이뻐, 눈곱 좀 떼야겠다 야. 이쁘니? 济州岛猫特别多。와 지경이야? 아니야 아니야. 생일 축하합니다. 우리는 哎，挺好的，很羡慕你。其实我也挺想去济州岛玩的。哎，另一个网友举报说呀，你来韩国很简单，就办个签证，买张机票可以来了，回去也就隔离10天就行了。你是不是不想来？故意说特别严重。理论上来说啊，确实我现在去韩国是没问题的。韩国肯定不担心我们北京有风险嘛。如果北京是高风险呢，韩国呢应该是天堂级的风险。这个事儿呢，怎么说呀？它理论上是可以的。我给你讲一个故事啊，是我一个朋友小张的事儿。小张呢在北京上班，女朋友呢在美国留学，这2年没见了，想去美国看看她。这一天呢就去找经理说，领导我想出国。经理说去哪儿啊？
去美国，去那儿干啥去？全球抗疫第一失败国。女朋友留学呢，确实好长时间没见，挺想的。领导是说咱们公司不允许出国是吗？啊，那没有啊，只是提倡，非出也是可以的。但是反正你要出呢，就我签字，我审批，我负责。这事儿怎么说呢？就是你也不用把我当领导，咱们呢都是一个团队，都把你们当小兄弟。反正你要非去的话，这个事儿呢，哥就替你扛了。你去那儿真的，比如说有点什么情况啊，确诊了呀，或者咱们都一个团队，你去那儿回来隔离啊，什么乱七八糟这些事儿，你一去不得1个多月呀？这些业务啊、工作量啊什么的，包括你回来的时候，如果带回来什么，是吧？哎呀，咱们公司要再上了个新闻，哎，反正哥就替你扛了，没事儿。你也清楚啊，我媳妇儿、你嫂子现在反正为了带孩子也工作辞了，我们家就靠我一人挣钱，好不容易熬一部门经理是吧？没关系啊，为了你嘛，为了兄弟能跟女朋友团聚，真出什么事儿哥给你扛了，没问题。非要去的话，能签字。那小张一听，那领导，那我就别去了吧，真不去了。公司没说不让你去啊，领导我真不去了，是自愿的啊，领导我是自愿啊，行吧，出远门带着。郑小珍，我问你，跟学校导师也好，系里领导也好，呼吁你、建议你、提倡还是不要去，你还去吗？换位思考，就你好意思为难他吗？没这种经验，就比如说刚才他跟你说的这些话，不去吧。出远门带上。所以说嘛，东亚文化都是互通的，韩国网友也能够理解韩国的职场文化，是不是？哎呀，建议网友啊，不要再举报了。说这么多也挺累的，大家多多说一下，我也了解真实情况。行了，今儿就聊到这儿吧。这再聊下去，不定又得有什么新的举报呢。安녕，大家。当然，也不是说就不能出国。如果说出什么大事儿了，肯定能让出去。但是我说去济州岛找你玩儿，那肯定不行。出大事儿，什么算大事啊？大事儿，比如说你跟别的男人跑了，不能是个好事儿吗？比如说青训有成果了，这肯定能去，对不对？确实。你想想，快1年没见面，突然媳妇儿青训有成果了，这我不得拿着刀就杀过去，不得带着人一块儿杀过去？